该怎么卖？什么叫做跨州？哎，每一年可以卖出数百万只。哇哦，数百万，数百万，好多个百万，数百万啊！它其实非常的轻哦。哎，可是这一只就是说，夏天的晚上你撑这一只，里面全部都是蚊子哎，飞蛾扑火。因为我有在做灵异探险。哦啊，我们有些时候如果没有灯光，我们撑伞的话，基本上有很容易会踩到骨灰。但是这个光一照就哇，就一片光明，一片光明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它算是一种变相的光明灯。嗯，那有用，那有用。是建议不要摆在家里面，对，那要摆在哪里？对，你们自小品其实上面没有，就是这个是我们店里面哦，嗯，常年哦，就算卖不出去长灰尘，我们一样卖。该怎么办？哎呀，不是说吗？什么叫做跨州？哎，跨州哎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说我们遇到跨州，我们应该解决。我们有两个字要懂的，叫做去化。去化，把它拿去火化。去化就是代表，就是说我们 stock the goods。的商品，我们要把它拿出来，想尽办法把它曝光 run 掉，曝光没有用的，它最后只能拿出来曝晒。对呀，有的那种真的晒到外面那种都脱皮了，然后风化还卖不掉，更没有人要买。今天就是说穿了，就是一个烂货的去化。是，所以今天我们请来的来宾呢，也就是各种烂货，艺能界里面的烂货。是，来欢迎高曼。啊，不是。选美冠军，冠军，不是你，烂货留在后面介绍，烂货在前面。慢柔，恭喜啦！哎，先看他拉队了哈。对，然后重点是我上一次来大热门的时候，宪哥就说，宪哥说我都没有拿到一个世界前三美冠，第四、第五都没有进前三。哦，今年要去，六月要去印度比赛，希望可以进前三名。结果过没多久，我就拿到一个世界冠军。对哦，所以这都是宪哥的功劳。宪哥的功劳是这样吗？是一定要的。哎呦，既然得到了功能，那总该付出一点代价。露出你的尾巴，开玩笑，反正我们这样是一个正经人，反正吴尊总是下流辈，真的下流，伪君子，没有，我是正人君子啊，哎呀，先恭喜人家，对，恭喜，而且还有单曲哦，除了世界冠军之外，我现在又出了一个单曲，这是我人生中第一首的单曲，叫做 Go Back， 哦，然后它也是一个穿越剧的片尾曲，还惨也出过唱片，我出过唱片啊，你那一唱应该改名。改名叫叫做公仔，公仔，确实啦，真的啦，歌名是很重要，公仔会红，吴尊也发，大家很期待，好不好？因为你声音高亢，对对，好不好？很像牛铃，哦，靠北，靠北，牛铃，靠北，不是我的新专辑，靠北，这不是曹雅文的歌，要来靠北，还不错，曹雅文，靠北，各位。我们今天有一些跨州的产品是拿出来跟大家研究一下，你觉得哎这个还是可以卖，是还是经过我们的三寸不烂之舌，我来介绍，搞不好就卖出去，有可能喽。哈，你要委托我们，但是今天台风天。了解。隆隆隆隆隆隆冲冲冲冲，拉风引擎发动，引擎发动，一瞬间踩下油门，巨额进风，乘风冲冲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小队，哦，你们终于来了！我有一个商品，很少人会买，只剩下一个，那我们走。东西就在这。哈？
欢迎第一位正宇五金区经理，我们的乐咖。乐咖，乐咖，哇哇，好可爱哦，乐咖。乐咖，通常乐咖都是这样。对，乐咖是一种期待。哎，对，跟他 say hello。乐咖，大家好，我是正宇五金的乐咖。好。这个员工我有介意，哎，人是经理呢，我区经理呢，喉咙烧香，哦哦，昨天应该是有录影录到四点，对不对？喉咙烧香跟我们一样，是是是，喉咙坏掉了，代表他努力在为公司推动。如果你的表达能力不好的话，不足以在这个行当里面生存。你光那对不对？你只要回答对就好。对。明明是昨天晚上去跟人拼酒，哎，烟酒唱歌，喉咙都坏掉。正宇，以前你是做仓储的呀？我们一开始是仓储批发。仓储批发，仓储批发就是批厂的那一种嘛，批给那个供货商。对嘛，就批厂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他第二代成为上柜公司啊。哎呦，你是第二代接手？你是第二代？我是第二代的员工。哦，阿林北产品呀，都是五金啊，工具类。今天他有带来一些产品，他们公司跨州诶，跨州。你觉得你这一生当中，我在这个公司里卖这么多产品，跨州诶，你见过多少？我们目前都会把它销售掉。整个公司都是跨州。丢周诶啊，丢周诶。好，你有见过丢周诶吗？有无？丢周诶。我们都是德州较济，德州较济，而且还得到台湾生技大奖。哎，喂，等一下，谁？不是大奖，曼荣没有啊？啊，错了，那是我。哎呦，张老师，讲错了。哎呀，哪里是哪里？是你，他们这个跨州的原因哦，会经常出现在你卖出去以后，你还是对那个消费端嘛，对，都有嘛，有啊，也从我们丢去架就那砂轮机哈，哎，因为这种东西我一般都是磨铁，所以磨铁，磨铁，磨铁，对，基本上每一家我都去过，还有十二星座房啊，还有一些椅子啊，很特别的，磨铁，磨铁，不是一样的磨铁啊，磨铁啊，那因为同仁不会特别来问我们要不要借，那怎么，要跟你们借，所以我才随口问了他一句说，哎呀，他干嘛？他说他磨蒜头。磨蒜头，磨蒜头啊，就磨梯啊，就你们砂轮去磨蒜头，对不对？他应该觉得这样比较快哦。我跟他说不行啊，这样会变成蒜头机啊。他说他们有一个，我有一个柜台小姐印象蛮深刻的，就是那个客人有一次在柜台对我们小姐说，哎，他说什么？他跪他说我要射精。这个要报警的，什么东西？射精。小姐就愣在原地说：“哎，还要射精？你要什么？”然后客人又，他觉得我讲对了，你又听不懂，我很生气，他又说一次：“我要射精。”他很生气，说：“我要射精。”干嘛跟他讲呢？干嘛跟他们价格不一样喽？我后来默默的跟客人说，在油漆那里。哦，什么意思？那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这里是术语吗？对，他拿出来之后是一个色母。哦，色母来的色，哎，哦，色精啊，他也讲错，他也讲对啊，色精啊，他因为小姐觉得他想到其他地方去，那是小姐的问题，小姐问题啊，小姐自己想歪了，色母色精啊，小姐也有斜杠啊。对不对？今天我们就把他们产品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各位到底什么东西让这么畅销的公司竟然卖不出去？来来来，滞销品上。各位，他们公司也有畅销热卖的哦。好，来先看第一个，一二三。嘿嘿，这应该就是所谓的实力控吧？实力控是最热销的，长这样啊，这就是挤上去啊，就可以封起来那一种。对，实力控，实力控，哦，哎，我这得卸个。那你买新房子这个应该需要？有啊有啊，各种颜色都有啊。哎，已经你我也买房子，为什么不需要？因为我们不会自己做这粘这个，我们会直接请专业的弄。因为我的是豪宅。想炫耀。又得奖，然后又住豪宅啊！他这个可以
怎么样？他年收可以破多少？年收可以到破亿啊！破亿！雪莉控，我们一年可以卖出数百万只，哇！哦，数百万还是四百万？数百万，好多个百万，数百万，数百万啊！一年我哪能花成什么数？超过四百万啊！来，这鸡都别出来哈，这个是卖不出去的。好，各位，到底多久？这个多久没有人买啊？这个大概20年，你才放20年，怎么可能？他都没货期啊！啊，为什么卖不出去？客人买一买不要啊？对啊，订一订不要。后来有餐厅要买啦，但是他听到价格之后，觉得他只是想当装置艺术而已，这样太贵了。有餐厅要装置艺术，那他这个是客制化的吗？所以这也不是工具，这根本是20年前的。古董型骨灰坛呢？来，我来，不要吧，快点，快点，一二三。What is this？ 这也不可能是装置艺术吧？是什么？这是开关吧？这个是很大的那个。等一下，这什么？很大的开关，这虎头铡。电影里面才会出现的，这太大了吧？可爱的，铡刀，开店的那个嘛。哦，好可爱哦，这很可爱耶。开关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哎，好可爱。它这个是真正能用吗？他能用了，只是现在已经没有人在用这个。不能用这样，哎，那叫可爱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了哈，这样就知道了。这可以当成那个家里面摆饰嘛？对啊，就是这个可以摆弄起来，对对对，或者厕所的灯，餐厅蛮适合放这个，如果复古餐厅啊，对，应该复古。这个还是那个西北电器定制，哎，哦呦，哎呦，对，美国大公司，哎，哦 ，Northwest， 对不对？对啊，这 A 级的，那这个不是啊，也要用得到才能买啊。这个已经变成装饰品了啦。对，但这个摆着其实蛮有价值，品味蛮好的。对，就很酷，爱喜欢复古的东西。对，而且我家刚好有面墙的颜色是跟这个颜色是一样。哦，看来你们很喜欢哦。这个蛮喜欢的，这个把它钉在墙壁都好看。看起来蛮喜欢的。来啦，来来，曼荣，你觉得你会买吗？我是看到它前面有那个弄胶带粘着的地方，就有点小扣分。哦，你说这边哦？对对对，撕掉吧，一切真材实料。真材实料，前面的哎，你这里，你来摸摸摸，你摸摸摸这里面。哦，快点的。这个会电到，这个有插电的话就会电到。哎，我觉得可以拿到，蛮有趣的耶。搬不了，搬不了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哦，中药店不是有那铡刀在切中药的吗？唰唰唰唰，哎呦，好像可以，好像可以。做一样的，一刀下去就3片，刚好。要切什么？多少钱？愿意买？这个吗？你心里觉得多少？你我心里中的价钱是500块。500 ，OK， 来，你。哎，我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它这个价值摆到现在，我愿意花1000块去买它。1000，至少它有个重量。你至少有个重。要讲真的，你比较有钱，你讲。我因为老板如果愿意卖，你就要带回家。500有点，这跟你的墙壁颜色一样。哦，对，墙壁颜色一样，但是我觉得它的重量应该挂不住墙上，应该会掉下来。我这个怎么卖？这个送福利控啊。对，那我就出300块好了。300、500、300、500、500块。好，你这个你要最低价格，你必须卖多少钱才符合成本？他已经没有成本。好，他现在是无价之宝。哎，真的。哎，所以你没有要，所以没有要卖吗？我决定不卖。哦，这个东西已经有感情了。你跟他有感情，跟你的感情，而且这是学长，我们不能随便把学长卖掉。哦，啊，等于是老板今天来上这个单元就是真相，对，只是秀他的东西，秀他的宝贝。对啊，当年人家订了这个货，啊，你们也制造了，结果他没有来交货。对啊，对啊，他是后来气。契单啊，有合约啊，可以告他。对啊，早期不会做到那么死啊，因为我们是有温度的公司。哦，可以哦，这句话你讲这句我们没得反驳。对，人不能只有制度而没有温度。对，对对。對哎呦，个缺缺呢！有温度的公司，以后再搬回去再放20年。是厉害的，他说被人家嘲笑了啊，是行动鬼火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行动鬼火，哎，行动鬼火有听过吗？行动鬼火，行动鬼火，怎么猜呀？
们是综艺大热门风雨无阻特派小队。你们终于来了，我这里有好多伞都卖不掉。哈，终于拿到滞销品了，下一家委托要来不及了，那我们先去下一个委托了。等一下，外面风雨这么大，这只你先拿去用吧。三里三高架，好山好地呀，七尊好最是主殿，汤哥再提起。不要弄。来，另外一位露露也来了，欢迎雨伞王区。好，人了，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雨伞王露露。露露，那你们是公司雨伞王是？对，我们雨伞王他是在17年前，就是我们老板是酷搜影片起家的。哦，对，就是他有一次等于是第一代网红啊，没错。然后他。在17年前的时候，跟朋友就是去金瓜石，然后就是看到有一家就是老板雨伞卖雨伞的老板，我们老板他就是激起他的创业魂，然后他就是问那个老板说，那我可不可以跟你就是批回来卖这样？那于是就开启了他的网红之路。真的吗？有那个影片？哦，从一段影片来的啊。哦，2015年，2015年的时候，登陆。朋友，看一下雨伞，还撑得住？哦，没有坏。电厂测试，那天刚好又是遇到台风天，对，然后他拍了拍完这支影片之后呢，这支伞就是意外的哇爆红，对，那就开始他就开始就是卖伞，踏入了雨伞业，踏入雨伞业，对，行动鬼火又是什么？这跟这个火有关系吗？行动鬼火它是一支伞，然后它叫发光伞，是一支发光伞，对，那这支伞的由来呢，就是因为我们老板他当初就是他很喜欢露营嘛，那他有一天露营的时候，他就开了一把伞，就发现这个露营的地方因为很暗嘛，然后他就想说，这个伞上面呢，是不是又可以搞点什么？然后于是呢，他就做了一个发光的灯在里面。对，那他当下他开给我们看的时候，我们俩说，这个东西会有卖点吗？那为什么它叫行动鬼火的由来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就开给客人看，然后客人他就说，这个晚上是能撑出去的吗？那个灯打在脸上，就是会不会很可怕？对，所以现在我们就称它行动鬼火。所以你的老板。鬼刚的胸膛胸膛，这个算是发明家了。今天带来这个就是行动鬼火，对，本火。好像除了行动鬼火，是还有一些微博，没有好玩。还有我们家的招牌就是无敌伞。无敌伞，这个我好奇的哦。无敌伞，直接就来看看行动鬼火，好不好？来。雨伞王，我给他看一下，他热卖的是这支，就是卖的最好的，两只都是吗？两只都是，一个折叠的。这一支的话，是我刚刚我们老板就是在风力发电厂测试的这一个，它是16万支架的无敌伞，它做的很坚固。歌唱这么好听，雨伞怎么会不卖呢？烂货在烂货在旁边，来，烂货都来，几口力呀？来，烂货在一二三，卖不出去的，好差的，小声吧，酷啊！这个是摄影棚在打光的吧？哇，还有彩色，这一支呢叫钻石伞，那它为什么叫钻石伞？蛮美的，它在光线下的话，就是会有折射的感觉。我们老板当时想说，现在就是网红嘛，就是很喜欢发光的感觉，大家就是 bling bling 的。我早这个假期出去，我规工红点点都好啊，拿下来。
白的嘛。它这个可以拔刀吗？哎，可以五十多哎，而且蛮可爱的。这一次的种哦，这个是什么？在按哪里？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行动鬼火的鬼火它。哎，鬼火鬼火在哪里？哇，亮灯，你们有看到吗？哦，有哎，里面有一个就是亮灯，在顶部。所以我们今天如果现场是没有灯很暗的情况，就会。小倩，没有没有，彩晨在很暗的地方看起来就会越暗的地方你越亮，那是看电影。哎，今天我们的标的物就这一次。好，这个现在目前仓库有多少库存？你试试看。这个的话，我们现在仓库大概还有200只左右。200只哪算库存呐？200只的话，因为我们的库存量算多了，哦，多了，是我们都跑了蛮快的这样。200只不算库存了，今天就要这一只嘛。对，我帮你把它卖掉好了。来，曼荣，多少钱能买？我可以称称看吗？可以。其实我觉得它很方便。打开，对，它其实非常的轻哦。哎，可是这一只就是说，夏天的晚上你称这一只，里面全部都是蚊子。飞蛾扑火，飞蛾扑火，好像是。没有那个飞蚁，要干嘛？里面飞进去，你还是干裂啊？里面哦，装一个捕蚊灯。对啦，干脆捕。然后越弄越大，越大，越弄越多。有毛病吗？多少钱？499。499，对，按你的，我觉得这个差不多了不起，399啦，399差不多399，我出799。哎呦，因为第一个是有些时候我们在下雨天晚上要拍照，其实有些时候脸会比较黑。799。第二个是因为我有在做灵异探险。哦啊，我们有些时候如果没有灯光，我们撑伞的话，基本上有很容易会踩到骨灰或是什么。哦呦，啊，但是这个光一照就哇，就一片光明，一片光明，对。所以我觉得它算是一种变相的光明灯，嗯，那有用，那有用，有用，那适合你。这个颜色配这个我就 OK。来，露露，预计要卖多少钱？这支出清存货，这一支的话是790。哦，好爽啊！标得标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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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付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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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立刻买，带走，带走，好，成功，这个成交，成交，成交，成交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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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喜欢吗？它是非卖品哦。老板你好，我们是综艺大热门风雨无阻特派小队，请问你的滞销品在哪里呢？在这边啊。哈？不对不对，下面。哈？厉害了，接着下来，他这位店家，他这一个产品说哈。看起来越看越庄严的效果，哎呦，这个不好卖，越看越庄严。那我就奇怪，因为他们家里面线卖那么好，你就卖面线就好了。对啊，叫阿宗啦，阿宗啊，世全餐具行的店长啦，阿宗，来来来，欢迎欢迎，阿宗。我是世全餐具的阿宗，嘿，阿宗要不要走个台币？阿宗这个人很冲，嘿，你这么冲，很冲。刚刚你差点站到左旧庄路了，旧庄旧庄路会不会在前面？旧庄路很热情呐。阿您做60年啊，第三代，第三代，第三代。阿你是迄个做仓库的啦？嘿，我做仓库的。仓库啊，餐具啊，这一家的，你本身就是。我是老板啊，要说嘛，高老板啊，客气的，那就你真的见证了台湾的景气变化怎么样？哦，这几年尤其疫情过后哈，那餐饮业你也知道倒了不少嘛，对，然后再来国旅最近也不好嘛，嗯，这个行业最近是真的是蛮萧条的，是是，对对对对。不过餐菇应该是在疫情期间大概都要用餐菇，不是吗？要外带啊。我们不是卖那个免洗的，我们是那个传统像厨房五金啊、水池啊，卖给餐厅的，对餐厅的。哦，了解了解。那今天怎么样？你有什么东西很像？越来越庄严的，越庄严。对啊，卖不出去。这个东西哈，就是我
之前有接一个饭店的案子，餐厅的案子，他们说那个佛跳墙啊，太传统了，然后想找一个比较新款一点，然后那个大概二十几年前了，那时候我年轻嘛，眼光也不够，就看了这个东西，觉得哇，这个金光闪闪的，哦，很漂亮，然后就带了整套回来给人家选，哦，然后当下那个老板看的也是蛮开心的，都说，哎，这个没看过呢，哇，上面这个字也写得很好啊，是，结果放在店里越放越久呢，有一天跟我说，哎，这个东西很庄严呢。看哦，就庄严。到底是庄严到什么程度？直接看他，这已经呼之欲出了啦。对啊，甚至啊，那时候呼之欲出，蛮自傲的嘛。然后我就把它放在店门口。哦，然后有那个法师啊、和尚来买东西，他说：“哇，你这个也有卖呀，好庄严啊！”原来。连法师都没有，又升到城角去了。来，直接看他的产品了，我一下。这期哈，他们公司卖的很厉害，畅销的啦。一二三，看一下，来三米啊，有多？哎呦，平底锅，这个是锅子啊，这个呢是自化铁锅，自化。因为现在有些人因为健康的关系嘛，就是怕那个不粘锅啦，所有什么气啊什么，对，铁氟龙啊，然后呢，后来这个是日本他们就是新开发了一个技术，其实所有的锅子里面铁的传的是最快的，对，它有不锈钢的好处跟铁锅的好处，那重点是没有铁锅的缺点，它不容易生锈，然后它没有涂层，前那个蔡奇亚被阿嬷铁锅那个很便宜那个啊，要开锅，那个要开锅就算了，那个一张一餐煮完，你没有把它烤干，马上生锈给你看，哦，有一层，对对，基底咋办？哎呦，这下呢？这下面这个呢是那个日本的铁砂壶啦。其实南部铁器啊，它的铁壶有分一般的铸铁壶，哎呦，跟铁砂壶。铁砂壶。那铁砂壶呢，本身日本它是进彩的，它量很少，那它会分配给一些名师，哦，一些名师说，哦，你可能每年有多少的配额让你去做这个东西，哦，铁砂的原料，对对对啊，那这几只是我公司就是当初剩下的三只铁砂壶，哦，对对，镇店之宝的镇店价值，那个今天我相信就是这个铁砂来了，哎，我们想要看一下它本壶了，它可能卖太贵了，滞销了哈，哪壶不该提哪壶啊。大家好，哎呦，阿公，不要开阿公玩笑，阿公，阿里七七七，都是阿公，天下第一了，天下第一，佛跳墙哦，对呀，哦。不庄严不？啊，你手机啊，这形象你不出去啦。哎，这个都是24K金的呢。而且等下，哎呦，张六昌为什么要做一个弥勒？对呀，这个更庄严啦。为什么他要坐在上面？年轻不懂事吗？哦，真的不懂事。乱设计，这个艺能，还以为很前卫，这可能只有一个人会买啦。谁？哦，哈笑员啦，自己的样子是啥？他怎么装不下？他的骨骼很大哎，其实还要买，可以磨细一点，磨细一点。磨稀一点，对对对，啊，有卖磨石磨砂机的。曼柔，多少钱会买？一定要出价吗？这个买回去被骂吧。而且要小心，因为要以这个价格，老板满意，你是要带回家的哦。对啊，还有一定家里用的，有人用的，等用到，早晚用得到嘛？需要，早晚一定有需要了。没有啦，这个其实应该是不便宜啦，这个少说要七八千块钱，应该对哦。这个东西，那你多少钱？但这个摆在家里面，怎么样？你需要想，我妈会生气。不要，不要，我们是建议不要摆在家里面，对，要摆在哪里？塔里。要买个位。好了，你这个多少钱？愿意卖？这个呢是给有缘人了，出价就卖了啦。有人出价，两万，其实这个东西还有另外一个功用，什么功用？你不论炖什么东西，都是直接度化它。
直接回向哎，哎，你就是摆渡人，摆渡人，对，摆渡哦。阿聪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不是卖给有缘人，对，你这个是要卖给衰尾人哦，未亡人，未亡人，那个是不一样的啦。阿德五行没起啊，你我断他后尾，断他后尾啦，然后家里有什么邪祟的啊，也可以直接放下去，就直接镇压了，镇压住。这个还有除煞的功能呢，所以这个现在你有多少库存？哦，这个现在正在还有十几颗吧，这么多，十几颗都买下，全家大小，十几颗都进去，切货切货，用切货的方式开半年的票。刚刚那个宪哥有教，太惨了，我跟你讲，这个亏了，我一边的带你也带得辛苦，真的真的，你今天这个生意做定了，做定了，啊，十几个到哪里收个？差不多十几个，在十二左右吧，所以箱吧，要去翻一下仓库，压了20年了，要去找一铲，你就参铲个切蕊，切蕊，直接就是来现金的一盖一盖做一盖，12个全部好，12个，寡姐2400，一个120，一个200，一个200，一个200，为什么你要？这叫缘分，缘分，你今天买下来。自用送人2箱，12个人哦，12瓮，因为有时候可能自己会先用到，自己用得到。好，2400块钱12个，我们买下了，我们真正给有需要用到的人，没错，好吧，好，真的，真的，来握手，真的有需要，贺成交，24K，可以啊，划算呐，我们赚。这个当年他做一个要多少钱？你的成本？对，我记得。要2000多到3000哦，一折，成本哦，你看一折不到，买掉不掉？哈，哇好，哎，丰收哎，今天节目收到哎，来，干脆唱啊，直接颁奖典礼。小北，小北他做也没米件啊，他是熟啊，对，熟，什么都卖，有什么用？他那个很特别的一个营销哦，是，没有客数。哦，啊，这十块呢，是不是客数？哦，买一个那个，慢慢那个开瓶器啊，或者什么，我就比这啊那么便宜，100块、10块、20块的商品，来，一起来看看他们有什么囤货出来了。有个都市传说，接受委托前先来证实看看。想问一下，靠得住卫生棉在哪里？哦，在2楼右手边11号走道哦。那想问一下，有卖水纯纯吗？那要问宪哥喽。那老板，你的滞销品在哪里呢？2楼上去左手边26号走道。我是宇宙真的有尘埃，微不足道的一种状态。大热门特派小队，你走过头了哦，请你往后退3步，商品在你的右上方哦。什么人故意真这样的？欢迎 Ray， 小哥，我关心你。没有。你好，你好，主持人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北百货的 Ryan。哦，哎呦，对对对对，创办理念是哦，39年嘛，对，30周年了，30了。我们今年30，对，那30周年前，其实我们不是开百货，百货，哎，老板是卖那个海产。哦，卖海产，这里啊，海产，海产，怎么从海产到百货？对，因为他们就是从台南起家的，小北夜市，真的，小北夜市，我们是台南人，在小，以前老板在小北夜市卖那个海产。
那早期的话，全盛时期有到七八间店。可是后来发现这个因为报废的问题，哦，这生鲜最大问题就是报废。对呀。所以后来他觉得，我要买什么物件吼，哎，但北澳北炒，北澳北炒都不会坏，都不会坏。嗯。对。什么东西呢？哦，那于是就开始卖了这个百货五金。哦。对，五金。那刚开始卖的时候呢，没多久哦，就遇到招小偷。哦，还有一个晚上就损失五十万哦，那很会搬呢，三十年前的五十万，他很会，很专业，很严重的，严重对。然后后来呢，他就干脆睡在那边，我不爱等他，我不回去了。哎，对，然后后来过点嘛呢，对，结果有一次晚上客人来敲门，哦，他要买螺丝起子，他要买螺丝，哦，他家水龙头漏水，哦 ，OK， 哎，然后他就跟老板说。专带人找了，没人在买。以后你有，你只要我来买东西，我就来这边买。哦，哎，他们里面哦是应有尽有，然后走的就是低价位行销，就是下面西兰哥讨论无啦，下面西兰哥讨论无呢。来，你今天你们带来的你们滞销品是什么名件？我们的滞销品，就是这个是我们店里面哦，常年哦，就算卖不出去涨灰尘，我们一样卖。啊，对，哦，像我们有卖那个录音带，这样，录音带，还有录音带 ，CD 片，这个时候还有啊，还有，刚刚不是有在唱那个念佛，我们还有念佛机啊，哦，念佛机，可以跟刚刚这么 old school 的东西都跟古惠堂可以，你要不要切给我？要不要切？切我，再切一次，可以回去这样子每天念，你要切给我，来，那我们就直接带来他们的商品喽，好，好不好？来，看串桌一起上来，来。热销的货，一二三，哎，骰子啊，跟仙女棒，仙女棒，这个是我们的那个仙女棒，我们应该大家小时候都有玩过，有，这样甩着甩，金刚棒，他鲁鲁那一天买错。他买到，我会买成这一支吧？没有，他买这个，要我跟我们玩一玩这个啊。他买到仙女好棒棒。我说仙女棒，仙女好棒棒，仙女好棒棒，仙女如意棒哪有在充电的？没有啦，他是哪有会转的？他是买到如意郎君棒。喂喂哎，神经啊！这个是集水用的，是吗？集水的这个是什么？Q U 啊 ，Q U， 这个在用我人客啦，来玩家。我操，我咧讲淘汰你啊！喂喂，那是淘汰油，一起偷油。这个哈，偷油插到油管里面，然后压，对对对。那会从这边吸出来。对，它会从这边吸出来。对对对。那这怎么用？就是你去，比如说你去加油站装完油之后，啊，你车没有抽，哎，你就可以吸起来，然后装进去。对，这样可以插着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样吸，因为它是一个，它这样就，我就压这里，还不揪不揪就有。对对对对，这样子就可以。哦，你就把它一个手动棒，对对对，或者其实一般工厂啊，或者农耕他们的机器，因为他买整桶回来倒不安全，也不好倒，会倒，他会用这样，对对对，所以这样是消耗品哦，所以才会是热销。它这个主要设计是这个头这里有个直流的阀啦，它油可以过来，但它回不去，然后用气压的原理，气压，对对对，吸起来它就。你看有没有这里有没有会有一个吐舌头的？不不不不，哦有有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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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小的吐舌头。好啦，这个是他大卖的日常生活用，卖的最好。这个骰子我觉得可以跟大家讲一下，其实大家蛮纳闷的。这个先一组十二个，对，这个因为台湾哦酒厂的文化。一组二十，是不是一定要玩吹牛？一定要，对不对？我们特别节目也都在玩，对啊，玩吹牛。过年特别节目都跳刀不会出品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就一直不见，是啊，就一直要买。哦，对对对，一次。这个以前我曾经就一客人一次买都买个一打两打。哦。我们后来有一个老艺特别场所，有个老艺人，后来他有人中风嘛。他因为这个骰子出事啊，因为他是那个慢性病，对，啊，他每天都要吃八粒的那种保健食品，保健食品过轻松哎啦，这个药对，没有看清楚，六四个六，抓太夸张了，这是金钱的代志，还知道四个六，还知道四个六，吞了四个六，来看看他。滞销的，一二三，哈，这是尿壶吧？哎，是古代痰盂，小时候有，有啊，这以前它上面写大便器，这个现在还有在做这个。可是对，因为像客人如果来说，哎，我被喷烫。
好，那我们会介绍他买这个啦，也可以用，这样还有销量推销。哎，不，被黑了，被等于这这个装共用的啦，共用。哎，我小时候都做这个尿尿呢。哦，这对，小朋友都做这个，小朋友是哦，小朋友。但是因为现在就是蛮多儿童坐垫的，所以这个就比较对，这太对对对。啊，这下面米啊，仙哥这个叫做可以吃的胶带，可以吃，可以吃的胶带，因为它叫养生胶带。叫养生吃胶带，这个要吃，因为那个客人来都会说他要那个装潢，或者他家里登革热喷药，他所以说我要买垃圾袋，然后他买那个大垃圾袋回去，把它摊开之后，然后粘胶带粘着，那他就药才不会喷在你的家具上。对对对，然后我们就跟他介绍这个养生胶带怎么弄。他打开之后，其实他上面这个薄的那个膜已经有粘好胶带，而且它是不会粘胶的。等于这边上面这个绿绿色，对，就是这个绿色，它是胶，对。然后下面是塑胶，对，然后下面是塑胶，对。那你喷药的时候，你都可以把它盖着，或者你装潢油漆的时候都很好用。哦，对。那为什么它叫养生胶带？对，因为它其实来自于那个日文。是日文的养生其实就是遮蔽的意思哦，对，所以其实是遮蔽胶带。这之前网友就问说去哪里买可以吃的胶带？这一个哈养生胶带它用在哪里？比如修车厂，对，然后喷漆，要先把车子包起来的时候，好，这个你们可以考虑。但现在数量还蛮多了啊，这个听说还有20几万个，还有来切一年，一年你可以买，一年卖20几万个啦，赛制啊，各位。这个也是要卖的，这个也是卖的，对，还有在卖。你如果要做土窑机，直接放进去就对了。哎，归家黑里面啊，包包就可以买了啦。塞到土里面，这个你们也有卖？这些虽然是哈，他们是有一点 stock， 但是他们还是都有在卖，持续在卖。因为我们的宗旨就是，只要你有需要，我就卖。好，今天你就挑一个呗，就这个桶子了，多少钱？大便器，来来来，光靠龙公桶，我们算公桶的公桶。卖容，卖他住了。想买养生胶带。没有，老板不卖那个，他今天想卖面桶，可以当厨余桶啦。嘿，多少钱？100块。100。哎，这个应该没有，这可以当存钱桶。小北这个应该卖29块、39块，了不起。嗯，对。Andrew， 我觉得这个如果出去大家出去喝酒的话，我觉得会是一个很好呕吐呕吐的，就是除了呕吐之外，就是你可以把就是小调酒擦对装，然后插吸管一桶，啊买骰子输了就加一点酒，这个大这边做个鸟嘴就可以，蛮好玩的，大冒险。对，大冒险，我觉得嚼到输的，哎，可能这起来消化水啦。这个下去的话，那个胶带又能买一条，还有是个吸带，吸到你的酒杯里面嘛。对对对。那如果怕喷到衣服呕吐的话，可以用那个养生胶带。养生胶带。我如果喝酒之后肚子饿，要吃土窑鸡，再 OK 啦。对，我觉得买，我觉得整套贵州，我觉得200块，200。安尼啦，安尼贵州，不，这个是他热卖的。哦，对对对对，贵州的话。这个也是产品，这个啦，对，这个对对对，三行啦，我这能八块，你也怕买到是不是？我数恭喜小北百货，小北百货就秀哎，好了，差不多八块。各位老板，你准备卖多少钱？这三个，这个一个99块，哦，这个一卷160。160，这个我觉得可以多买几个，哎，回去呕吐可以用，一个10块钱的，10块钱，270，对，大概270，300有找，300。所以刚刚是曼荣99块，算是很标准，这个你要90块可以买到带走，带走，100当尿桶，差不多，200块可以买这个啊。今天真的让我们看到大丰收哎，现在行李啊，做行李啊就辛苦，但是呢，我们这个有一句话讲的很有道理，宪哥的产品都一直大卖。他误以为我赚非常多钱，不是安呢，因为我赚到的是服务，跟人跟人的味道，你们都一样，好不好？啊，把这个骨灰坛回去帮阿公，阿公也是服务加科技，哎，帮阿公换个新家了，好，好吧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口袋。
本节目由台塑石油95+冠名赞助播出。